你好，我叫日本，我是3岁。待在家里，保重身体吧。再见。用就像天鹅，白毛浮绿水，红掌拨清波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弓步、马步、歇步、瀑布、虚步。五行气功：龙 （Zmaj）、虎 （Tiger）、豹 （Leopard）、蛇 （Kača）、鹤 （Žerjav）。坚持，持坚持学习汉语的动力。坚持学习汉语的动力。上川阴，凤月同天。加油！